不是，我奇猛了，将那辆活动路透徒手拎起近2米冰箱，这是真实存在的吗？还是说一觉睡醒，肉身苦弱，机械飞升？这句科幻片简言走进现实了。一查才知道，原来是亮哥解锁了这超能力模式，穿上外骨骼，搬重物，像拎菜篮子，轻轻松松提起冰箱，甚至还能转圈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根本不会相信。没穿设备的工作人员上来尝试一下，就已经累到怀疑人生。亮哥也是完全带入本好奇心人的视角，答疑解惑来了。腰部还有一些关节不会受伤，同时也可以多出来50%的劳动力，它可以节约基本40%到60%的energy。毕竟本打工人真的很想知道这玩意儿到底能不能帮家里老人搬东西。不过看亮哥拎冰箱这么从容，确实证明了科技不是人民币的参数，是真能变成利器使出来的。太好了，12号就可以和亮哥一起云逛 AWE 了。这么多黑科技，我真的很好奇，毕竟实现物理飞升什么的，太值得期待了。